炸保险。本来这个灯亮才对啊，现在这个灯亮了，这是维修插座，相当于在这个 LED 灯电路中穿了一个灯泡。正常情况下，这个灯不亮或者是亮度很弱才对。这个情况呢，你看，0.31安的电流，说明电源适配器内部短路了。不穿这个灯泡，直接通电就会炸保险。接到报修，电梯里灯在闪，到现场一看，这种情况是里边断电了，然后应急照明在工作，电池也快用光了，所以说一直在闪。仔细看，轿厢内摄像机红外灯还在亮，说明220伏是到轿厢了。打开轿顶检修盒，里边一个保险已经炸了。你看，这种情况肯定不能直接上保险。保险位置串一个150瓦的灯泡，看一下是否短路。短路的话，你上多少个保险也是炸。看一下灯泡的亮度，灯泡血亮啊，这坚决不能上保险。换了一个简图，火线、零线，这是炸了保险啊。保险下边都管了哪几路呢？轿厢风扇、轿顶应急电源、轿厢里边两个照明，然后轿顶还有个照明。具体哪个环节出问题引起炸保险呢？这是轿厢内的两个 LED 灯，我怀疑是这个灯引起的。再看现在灯泡也亮，但是比刚才亮度暗了。看轿顶这个灯也亮了，再看轿厢里边照明它也亮了，这时候就可以大胆的换上保险了，故障排除。有的朋友可能想着，为什么不分享一下具体的过程啊？下面给大家分享一下。其实这个判断过程很简单，到轿厢之后呢，其中一个灯它是前一阵子刚换过的，很自然的就看了这个灯。这个灯再仔细一看，你看这两个灯珠都黑了，那说明这个灯肯定是有问题了。把这个零火线拆一根，拆一根就是方便嘛，你不拆的话肯定是不行，不拆的话你量哪儿它都是，因为它是并量的嘛。拆一根之后一量，果然是它有问题了。用二极管档测量，当时我包里用的就是这个钱表，二极管测量正常情况下应该是都显示 OL 才对，你看这样显示 OL， 然后呢兑换表比，这一定要正反都要测一下，兑换表比再测 0.5 的压降，那这就不对了。来打开看一下，你看这黑的，看这儿炸的。因为这种电源进来之后，首先你看就是整流桥，整流桥你测量正反向测量它都不应该有压降才对。再延伸一下，其实这种电梯的轿厢里边有个开关，风扇开关、照明开关，假如出现这种情况，也可以先把，比如说先把风扇开关关了，再试一下这个灯泡，假如还是短路，那就把照明灯的开关也关了。假如说电流正常了，那就肯定是照明有问题了，那就锁定这两个灯。举一反三，比如说是别的电路啊，不是这个电梯上这个照明，比如说一个大厅里有很多灯，几十盏灯，就是某一盏灯短路引起这个烧保险或者跳闸，可以找一个大点的电器，比如说电吹风穿进去，这样的话它工作电流比较大，你就挨个灯上你拿个钱表你卡电流，比如说这个灯它内部短路了，就这相当于这样过来了，那你一卡这儿电流就很大，你卡其他灯这上都没有电流，这个也是找短路点的一个常用方法。这种测电流找短路的方法呢，以前在视频中也实际的跟大家演示过，有兴趣的可以去翻一翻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收看，下期见，拜拜。